你去 KTV 唱得好听，有那味儿哈。这有点奢侈，好精彩啊！哇，帅呀！这个，哇，看看，哇，赤裸的他，咱不穿穿衣服，要这样吗？OK， 但是至少他有毛巾的时候 OK。Hello， 妈妈呢？哇，他的毛巾是这样围的呀！他会说话吗？他好可爱呀、啊！好可爱，好乖呀、啊，笑起来。嘿，你好可爱呀、啊！你叫什么名字啊，弟弟？Larry。不是他的名字，他特别喜欢大卡车，他就会叫他们的英文名字 Larry。Larry。对，所以 Larry 呀、啊，不管你说什么，他就会有一个答案，就是 Larry。爱车但不爱穿衣，好可爱，好乖哦，笑起来。弟弟，海尔兄弟，好笑，好笑。墨一，这个就是你。我叫白墨一，我今年三岁了。你会唱歌吗？会呀。那你给我唱首歌好不好？一闪一闪。好乖，好大方，精彩精彩精彩。嘿，哇，运动小小天才。冲浪啊，在冲浪呢，他们。哇！长发吗？那会儿？就在我妈家地下室，我没事就弹。哇，那个好听哎。觉得他们嗓音是不是很特别？马洋听他的歌了，我还第一次听过他的歌。他听，他特别早就听过了。哇，好听，好听，谢谢。到咱们家了，看看看看看看你爸。点歌的也是可以的，哦，我惊呆了！谢谢谢谢谢谢。哇！哈哈哈！有这一面。对啊，他留唱法应该好帅啊，对啊，唱法好看是吧？哇哇哦，前面确实确实啊，哇哦，哇。哇呀，这个性感的胡子，小乖公乖大户，我的妈呀，我是今生的水，你是前生的茶啊。啊，今生的水，这是从哪儿搞来的？我是今生的水。你是哎呀，我的毛都竖起来了。
用今生的水来泡一杯前世的茶。透明的瓷杯里沉淀的是前世的情，沸腾的是今生的爱。玫瑰开在九月里，我的心中只有你。这是自己的笔记吗？卖的那种现成的书教你怎么写短信。哎呀哎呀，你家都这么热闹，这么热了。对，那东北人在一起就爱扭嘛，过年的时候就扭秧歌。你看我像个四五十岁的大叔。哎呦，你知道他那个腿刚才弹的。那个时候胖一些是吧？啊，对对，那年胖。这么厉害啊！好运来，那个好运来，好运来，那个好运来。你不相信，你不相信的同四海啊！